地那边你要的纪念人家的，我是从一八年过来的，我是自己做的。这没有的，这是根据产品来的。如果你怕产品，那对啊，做客户他自己也知道的。那他要肯定要自己调的呀。啊。他并没有经验。那你如果模具这边知道吗？差不多。这么多。下面就到那边做调整。